原来这才是促使梁朝改变的原因呢。太好了，有信号了。英雄难过美人关，我当年错过的坎儿，看样子在我儿子身上应验了。好吧，将他们之间的记忆全部洗干净。是。爸，你别再执迷不悟了。梁少爷，对不住了。梁超，放开我！不要欺负他。在归都一中的天台，人命关天，你们赶紧来。岳父，不管怎么样，我死也不会忘记的。小姨，这是增强数倍的特效药，到时可能你连爸妈都认不清了。都是我的错，你们冲我来吧，孩子是无辜的。岳父，你怎么了？心跳越来越快，我感觉整颗心都要跳出来了。3つ目のルールが破れた。彼女の心の鎖が解ければ、この世界そのものが無となる。快走！白太子给牙关进去！求求你们，放过孩子吧！我不会忘记，我不会忘记你的，夏小光。刚才怎么了？你该不会被个小姑娘给推倒了吧？你是小燕？沙小光，傻瓜，说什么不会忘记？我不是在这里吗？我想起来了，沙小光是我好哥们儿啊！我这是在哪儿啊？岳父，你没事吧？啊！你个炸弹喊谁岳父的？你就瞧你做了什么！你给我滚开！岳父，你怎么了？冷静啊！小光，你回来了。啊！小心那个人！见鬼了！难道说是那个女孩会什么妖法？什么？子弹弹开了！春雪，对不起主人，来晚让您受惊了。你这个没用的东西在干嘛呢？范藏兄，皆为保护主人，可否合作一次？妥。你他妈老了不中用了，白养了你那么多年，都愣着干什么？给我上！想着我在，谁也别想伤害他们。更何况还有另一个世界便宜的力量。这些不都是空壳？弄鬼了！
刚才发生了什么？小光，真的是你吗？爸，超叔，放心吧，死不了。小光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从哪儿冒出来的？他们不是说你已经……对，我已经死了，所以不应该属于这个世界。能在此短暂停留，应该是老天眷顾，来让我和大家做个告别吧。都这时候了，亏你还笑得出来。靠，凉都凉了，何不做个开心鬼呢？小光。啊。对不起，能陪你的时间不多了。不，是妈对不起你，没能给你一个完整的生活。但你给了我全部的爱啊，我已经心满意足了。好了好了。好了好了，小光乖，不哭了啊！男孩子哭鼻子多不帅气啊！当你特别难过的时候，就躲到妈妈怀里来哭一会儿，然后要继续笑着面对困难，好吗？好了好了，在我走之前，你们能不能每个人答应我一件事？超叔，你一定要学有所成，这样才能替我照顾好大家。好，妈。你一定要保重身体，答应我，要健健康康的。嗯，萌萌的啊，你一定要和小敏白头到老，不离不弃哦。好，我会用一辈子对小敏好的。你在跟谁说话？谁同意你俩在一起了？小燕，你一定要变得更坚强。我走后，别太想我哟。好了。差不多该溜了，小光，傻小光，少臭美了。其实，舍不得的那个人是你吧？所以你一直都在，一而再，再而三的默默保护着我。小叶，傻小光走就走了，别哭了。啊，喝点饮料，补充点糖分。放松下自己。那些天，对你的记忆越是强烈，饮料里的药就越使我神经崩溃，好难受。谁来救救我？只要思念着对方，循着这温暖的心跳声，就算再黑。我们一样还是能找到彼此的，不是吗？ヒーロー様、僕の願いが本当に叶った。あなたが我らの世界を救ってくれるヒーロー様です。是你在黑暗中找到了我，是你给了我光明，所以拯救那个世界的英雄并不是我，而是你呀，傻小光。我不会忘记的，我不会忘记你教我勇敢，我不会忘记你帮我卸下枷锁，我不会忘记自己曾经多么喜欢你。小敏幸福，我会保重身体，我会替你照顾好大家。